看看新闻网。我选很温暖、很内敛的一首花心。1993年，在收录于周华健的第十张专辑中的《花心》，原本是一首日本民谣，周华健自己十分青睐此曲，经过精心改编，他用自己的方式为我们留住了时空中的某些记忆，让他的歌声再次温柔地提醒我们用心去爱，用心去生活。我比较擅长就是把东西破坏以后再建设，所以我就会弄一种很不一样的感觉。大家可能会觉得我可能比较喜欢去做比较摇滚这方面的东西，但是我要看歌，说真的有一点点紧张因为我一直以来都不是那种比赛型的人，我就会觉得好可怕，就希望赶快上台，因为花了很多心血去做这个事情，希望能够早一点呈现。斯柯达不朽之名曲重塑经典，超越期待，让我们有请今晚登场的第三位歌手信。大家好，我是信。能够站在华健大哥面前唱您的经典歌曲，是我觉得非常荣幸的事情。接下来我要带来我改编的这首歌曲，叫做《花心》。花心，花的心藏在蕊中，
么花心，我像个老来痴呆的公主，一切讨你欢心。我这么真心，你这么花心，我希望你在红妆像个男人，人工人生。谢谢大家。哇，说明他曾经也有一个背弃他而去的女人。这个太颠覆了，我不知道歌坛的人际关系究竟怎么样，但是听刚才信演唱的花心，我觉得信应该和华健哥有仇啊。你确定刚刚是同一首歌吗？可是我可以理解，我可以理解。阿信的实验性本来就非常高的，的确有点点这个连主题都有点偏了。当然这个不能怪人家，那原来那首歌是讲生命的，是、春去春会来，花谢花会开。我觉得我也能掌握到那部分哈、是。可是刚刚那首是，我觉得是完全属于你的一首歌，是你的了啊。对，很好听。掌声送给华健哥，送给信，太棒了。基本上他只是把华健老师这首歌当做一个影子，重新再来了一遍。我觉得是一种大胆的尝试吧，尝试出属于自己的东西，属于能够表现自己色彩的东西。